Hello， 大家好，我是丁丁，欢迎来到韩版天堂 M 6月26号的更新内容。这礼拜的更新重点都放在魔剑士的技能二度调整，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他这次技能的调整内容。第一招技能声波刀片就是白技的开怪技能，他修正了技能的释放优先顺序，然后把他技能释放的距离做了调整，就是不会在攻击范围内的时候再施展他。然后第三个是他优化了技能冲刺后的位置，就是不会直接冲到怪物脸上。第四个是针对玩家也可以进行冲刺。第五个就是在普通攻击的时候也会直接启动符文刻印。第二招是他的 PVE 神技超音速，提高了他的技能发动率。第三跟第四招就是符文爆发，技能伤害提升。再来看一下他的反评技能，第一个白技的反评优化了连续闪避的次数增加，再来是红技，除了次数增加之外，还新增了幻象反评的伤害，再来紫色的反评还多新增了一个昏迷抗性的能力。下面一招红技三位一体，他提升了技能的命中率，同时套用了目标固定的效果，这个说明我觉得是锁定目标的意思，然后增加了他的攻防适应的堆叠层数，优化了技能冷却时间，在连击达到最大的时候可以启动符文监狱，连击的时候可以进行普通攻击。紫技的三位一体一样提高了命中率，被攻击的时候防御的跟攻击的适性会叠层增加，在第一个连击的时候会直接启动符文监狱的被动，连击达到最大的时候会直接启动紫技的符文监狱。然后这边是说他优化了组合的判断，然后最后一样他改进了技能冷却时间增加的效果。接下来这招技能它的改动就比较大了，就是飞剑，它再度提升了昏迷命中，并且增加了决胜一级的发动率，还有决胜一级的增幅率，所以这招技能有可能 PVE 也可以学起来用哦。后面两招经济，第一个舞动之刃它增加了技能的命中几率，第二个是增加最短的持续时间，这个就是指增加了最短的控制时间。最后一招符文打击它移除了魔法阵的命中判定，这就是这一周韩版对魔剑士技能优化后的结果。但他们有提到符文方阵的调整，可能官方是直接把它内部做修正了吧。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韩版这一周还有哪些 CP 值比较高的制作。他这一次新增了英雄变身卡和选择箱艾比诺盆地，需要使用240万变身币就可以自选一个艾比诺盆地的红卡。再来这一周比较重点的就是他有一个加五福石的选择箱，他需要消耗的是200万迷币就可以自选一个加五的任意福石，包含成长福石也可以选。然后他还同时有之前的强化符文箱，还有红色的高级符石变换石以及最高级符石变换石都可以在这一周兑换。好啦，那以上就是这一周的更新重点内容，我们下支影片再会咯，大家拜拜。